本集由歪楼赞助播出。乐高积木真好玩，想看神做到歪楼。门外有四十四只石狮子，不知道四十四只石狮子还是四十四只石狮子。你都乱念，我念得很标准的，因为我客家腔。他没有不知道，他怎么不知？可是我客家腔啊。客家腔跟多看一个道有什么差别？就客家腔。不要在那。你要原谅我。我还闪东枪嘞，来啊！今天介绍这个是什么 set 呢？这个是大黑板的作品。对，今天来开箱我的作品啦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酒店？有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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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是一座庙啦。那大家一定会问说是什么庙什么庙啊？那我一定会回说是黑白宫，因为这是我自己设计的庙，所以是没有台湾是没有这座庙宇。嗯，因为这是我的台湾街景系列。那我们不是一直在介绍那个街景系列吗？那个是欧式建筑。那有一天我收集了很多，我就把全部都拆掉，因为零件太多了，我就想说，那为什么不来做台湾的呢？后来我就一间一间做台湾的，好酷哦。然后这件是我的第四件街景作品，是庙。哦，这做了非常多功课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进过庙啊，然后就想说庙到底长什么样子。哦是啊、你是基督徒吗？也不是我是无神论者，我的神就是他。神我的神。他很可爱，但我不会把他当神。哦，好吧，我觉得他是神。他只是个孩子。你看他有这个。好了，够了，赶快介绍你的庙。这个，第一个我觉得我自己很满意的地方是龙柱。龙柱你怎么做的？哦，我当初做了超多龙柱，大概十几种。最后我就去哪个顺眼，我就用哪一个。这当初花了很多时间，因为我光是想它的那个龙头啊，然后还有尾巴也有，就是想了这个，因为它特别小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越小的东西其实越难想。像这个石狮子也是，就你头上要那么多一颗一颗的东西，然后又要有眼睛，虽然我做完觉得它很像机器人。脸是有一点像机器人，然后就有点呆呆。可是我觉得它就是乐高的感觉，啊、所以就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是小狮子，小狮子，你知道它是有分公的跟母的，公的就是彩球是然后母的就是彩小狮子，然后再来是这个大香炉，这算是小的吧？因为后来龙山寺的作品我有做一个比较大，更大的，好可爱哦。可是这个零件也是很特别，它其实就是屋顶的零件，它非常的不便宜。其实这种斜的零件，像这边也有黄色的，它就会有上一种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材质，有点消光的感觉，然后它就会亮亮的，我觉得这质感超好。对啊，香炉做得好美。然后因为香炉要用金色零件，因为你知道乐高的金色零件很少，然后我就把我的柜子所有的零件都拿出来，然后撒满，然后就挑说可以用的，所以试的非常多，连齿轮都用进来了。香炉的角只有三个，那因为乐高的就是它是四角形的东西比较多，所以我很难做出三角，所以我就用这个齿轮，因为齿轮刚好是六个洞，我就用这三个，然后可以制作三个角。好聪明哦。然后再来这边人偶呢，我有挑一些像这个妈妈带小孩，因为庙里很多妈妈带小孩来拜拜求平安，然后旁边一定会有画家在画那个庙的风景，然后这边是庙公，他带斗笠，好可爱、哦。其实当初出斗笠这个零件，我蛮兴奋的，因为终于有了。是在哪里出来的斗笠、啊？忍者系列。虽然他的斗笠比台湾斗笠还要再大一些，不过、就是、很可爱啦。对啊，就还蛮可爱，所以没差。然后是庙公的助理之类的。庙公的助理，他就是一个企业化，对啊。然后再来是，通常侧边都会做平的嘛，有作弊砖。对，你现在懂作弊砖、欸、在这里。那时候刚出来，我就马上用，这还蛮美的，多了这个就很漂亮。然后庙都会有楼梯嘛，对，然后就可以走上来，一样可以拆哦。哦，好酷哦。然后你看，里面有镜子、哦。你现在看到那个门有没有？门都没开，其实都可以开。在这里旁边门板上，你有没有看到东西？门板有没有颜色？有啊，有颜色。猜它是什么？门板的颜色是什么？上面会有门神。在哪里想神？你没有看到门神那个门的脸，那个门神的脸啊！你自己看门神的脸。我开半天都没看。一层的正方就是门神的脸。阿内。对。是门神。然后他衣服是红色，你看一大片红色。好吧，好抽象哦。因为乐高嘛。需要一点想象力。因为乐高小，所以你就变成很多东西要马赛克。然后再来，你会看到这个佛桌。这上面有非常多东西，我先拿出来。我看一下。好可爱哦，有一个神像，然后酒杯。给神明祭拜的酒杯，然后这是前面的，好精致哦。然后放贡品的，对，酒，然后水果，那个鸡也可以放上来用。确定这是水果吗？你知道它是其实是冰淇淋的，
就是它原本是冰淇淋，但你把它拿来当水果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它很像那个橘子，然后叠在一起，像的，然后这边可以跪着，跪着宝贝，好可爱。然后像这个神明，它其实是人偶拿的奥斯卡奖。哦。然后门口啊就会有那个两个小一样是小石狮子。嗯。因为太小了。拿出来应该会觉得很好笑，就是一个意象就好了。你看得懂是狮子吗？你这样摆着，我打死我都不知道是狮子。但摆进来就看得懂了吧？摆进来才看。就是乐高的奇妙的地方。然后再来是烛台，你就可以点香。好可爱哦、喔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光明灯，刚好那个黄色透明的可以拿来用。对啊。好可爱哦、喔。那时候刚做完这个，很多人就来要求要点光明，可是那个位置可能没有很多，不够，你可能要再多盖几间庙了。好，那不然就扩大，可以扩建。好，那那需要贴一点香油钱吗？再来，我们来介绍二楼。二楼应该看到很多你认识的东西吧？比如说我这个，有小蛇。嗯，在那个鬼屋系里面的蛇。你知道为什么用蛇吗？因为没有龙。对啊，东方其实的零件的元素比较少，那我就用蛇来代替吧。就是、那蛇就是小龙嘛、嗯。那这个呢？它其实是个牙齿，要做牛角也可以啊，就做大只点的牛啊，就是牛角。啊，就是牙齿，我觉得它很像那个庙的燕尾。嗯，你知道那种神的那种庙的建筑才能有燕尾。哦，是哦。对，一般的建筑不能有燕尾，不然你就是神。然后这边比较特别是，我用这种圆圆的零件，它叫做圆柱的零件。这个，因为通常做屋顶的话，你就是一片嘛，不然就是用比较斜的零件。那我就是用这个，因为我觉得它很像台湾的屋瓦。嗯，然后就把它横放，然后你会看到上面很多比较细一点的地方，那个是水龙头。因为这个零件呢没办法直接卡在这个斜斜的上面，我需要用水龙头把它转过来，然后水龙头不是有一只吗？嗯，再用下面的东西夹子把它夹起来。嗯，所以这个全部都是用夹的，刚好可以夹着。对，都是把它夹起来的。然后我就一个圆柱，然后一个平板，我觉得就很像台湾的，很像啊，蛮像的。好的，那我要把它打爆。好强哦！这边拿起来，上面会有那个。灯笼，灯笼其实是两个像屋顶的零件，然后倒过来组装，它就变灯笼。灯笼好可爱哦、喔嗯，我想把它拆掉。然后元宵节就可以这样提灯笼，这么小啊？然后里面因为庙太多浮雕了，所以我这边其实也比较小小偷懒，但是我觉得乐高就是这样。你看到这个转向豆，全部都是转向豆，可是远远看就觉得很像是浮雕。对啦，远远看有没有超像？好，那最后你觉得这个作品是几分呢？在你心目中？因为。通常这种东西，尤其是台湾的这种比较古迹之类的，然后庙宇啊，就觉得很难做，想象不出来、嗯。然后我也觉得你做的非常的精致、精美，所以我给九分。好感人哦，九分哎！你知道什么？只有九分没有十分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是大黑板做的，所以扣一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我大黑板就要扣一分？可以有一个理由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好了，好，假装没这件事情，我们要送礼物了。好，要什么送？我们要送这个。送这个，我们的歪楼啊赞助了一些 poly bag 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会猴子拿起来，拿起来，嗯、这就是我们要送的东西。哎、欸，拿过来，哎、欸，不要放这里，这里啦。好啦，你想要收到这些 poly bag 呢，一定要点赞，再来就是留言嘛。嗯，那要留什么言呢？帮你的朋友点光明灯，就是你要留言 take 你的好友，标他说我帮你点光明灯喽，这样我们就有机会送你我们的 poly bag。我会帮你点一个。好，真的帮我点吗？我帮你点一个。那我也帮你点一个。不用。我们一起帮戴乐高点。好。好，那就这样喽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